旅客朋友们，欢迎乘坐由徐州到盐城的徐盐高铁，长度约313公里，通车时间2019年年底，设9个客运车站，设计速度250千米每小时，预估用时68分钟。现在我们用3D 卫星视角欣赏沿途美景。该路线为模拟线路，请以实际为准。起点站徐州东站，该站点位于江苏省徐州市东郊经济开发区。旅客朋友们，后马庄站到了。该站点位于江苏省徐州市睢宁县双沟镇。旅客朋友们，观音站到了。该站点位于江苏省徐州市后马庄西侧。旅客朋友们，睢宁站到了。该站点位于江苏省徐州市睢宁县睢河街道。旅客朋友们，宿迁站到了。该站点位于江苏省宿迁市宿城区3棵树街道。旅客朋友们，洋河北站到了。该站点位于江苏省宿迁市洋河新区洋河镇。旅客朋友们，泗阳站到了。该站点位于江苏省宿迁市泗阳县众兴镇。旅客朋友们，淮安东站到了。该站点位于江苏省淮安市淮安区西桥镇。旅客朋友们，朱桥站到了。该站点位于中国江苏省淮安市淮安区朱桥镇。旅客朋友们，阜宁南站到了。该站点位于江苏省盐城市阜宁县义林镇。旅客朋友们，建湖站到了。该站点位于江苏省盐城市建湖县湖中北路北首。各位旅客，您辛苦了，终点站盐城站马上就要到了。该站点在江苏省盐城市亭湖区范公路，请您携带好随身物品依次下车。欢迎下次乘坐徐盐高铁，喜欢就点赞、关注、转发吧，谢谢您。